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 CT News 城市新闻，我是主播吴云轩。前大陆央视主持人柴静拍摄的纪录片《穹顶之下》，影片上传网络之后，吸引了超过2亿人次的点击率。如此快速的传播，也有媒体人认为，这显示出大陆自媒体的新兴力量。不过，近几年大陆影音平台陆续发迹，也让人看见网络媒体的影响力，也有不少素人或是影片借由网络开始窜红。说实话，我不是多怕死，我是不想这么活。一个前大陆央视主持人柴静，一部纪录片让全大陆开始关注雾霾这个公共环保议题。他总有一天会问我，妈妈，为什么你要把我关起来？外面到底是什么？它会伤害我吗？这一年当中，我做的所有的事情，就是为了回答将来他会问我的问题：雾霾是什么？它从哪儿来？我们怎么办？从母亲角度出发，誓言要揭开雾霾真相，自己携带仪器做测试，访问第一线的人员，用 Flash 动画、电影特效、无人机拍摄，还把资讯视觉化，通通都是最时髦的新媒体呈现方式，就是要告诉民众 PM2.5 到底多可怕。在网络上免费播出，结果才上架12个小时，光是在腾讯总播放次数就飙破5000万，两天下来点击次数也破亿，掀起前所未有的热潮。但穹顶之下先是被高高举起，再被重重摔下，成了大陆当局不愿面对的真相。但尽管影片在各大网站被撤，效应却持续透过互联网分享发酵。不管它是自媒体也好，新媒体也好，在互联网的框架之下，其实媒体的时间跟空间是被打破的，这更可以证明一件事情，就是对未来来讲，所有的媒体必须更关注内容。的确，在互联网的新世界里，时间空间的限制都被打破了，影音平台兴起也加速传播。但比起花拳绣腿，内容高品质跟议题性，才是让新媒体星火燎原的关键，才能在茫茫网海中成为焦点。记者魏婷、吴云轩台北报道。而穹顶之下探讨的雾霾问题也引发讨论，因为雾霾造成了空气中 PM2.5 悬浮微粒浓度升高，不只是对过敏体质的人有影响，里面还含了多种重金属，可能从呼吸道钻入肺中引起发炎。医师提醒大家出门最好要戴口罩，并且注意清洁。走到哪到处都是灰蒙蒙的一片，能见度甚至不到10公尺。你以为这只有在大陆吗？错，如今这波脏空气也跟着季风一起袭台。因为东北季风可以把比较中国沿岸到中国北方的一些高污染的污染物呢，整个顺着东北季风往南带到我们台湾，而且台湾的北部呢，主要就是首当其冲的影响最大。更是让台湾的空气品质来到了超危险等级，而空气中的 PM2.5 悬浮微粒，因为直径只有2.5微米，除了会引起眼睛发炎、咳嗽之外，还会进入呼吸道，引发强烈的发炎反应。致癌物质也会跟着气血交换，进入微血管。致癌物质一旦经过溃泡到我们的微血管，它会循环全身，循环全身问题就大了，不是只有呼吸道的问题哦，会造成中耳炎也会增加。鼻窦炎也会增加，脑袋中风的人也会增加，心脏到心脏心律不整、心脏病也会增加。面对空气污染，医生建议没事最好少出门，在家也要紧闭门窗，真的要走到户外也可以参考环保署提供的空气品质 APP， 随时戴上口罩，注重清洁，才不会让每一口呼吸伤肺又伤心。记者魏婷、吴云轩台北报道。去年高雄气爆发生的时候，有一群开发高手用政府的开放资料加上民间资讯，整合成及时的救灾平台。居林 V 临时政府与微软举办第一届灾防应用开发大赛，有团队用气象局的资料打造 APP 互助平台，让你收到附近第一手的灾难资讯，彻底发挥群众力量大的精神。去年高雄气爆，一群开发者利用政府开放的资料，加上民众提供的即时资讯，打造了高雄气爆讯息统整共笔平台，让救灾资讯用最快的速度传达，打造出这个平台的临时政府居林 V 和微软合办了灾防应用开发赛。拿到金奖的团队用了气象局的资料，让你一手掌握方圆1公里内的即时灾害资讯。
说第一个讯息可能是离你只有50公尺所发生，所以今天可能是发生车祸，那你就看透过这 APP 你就知道说，我出门的时候我开车我就必须要绕道。中兴大学的学生还用台北市长柯文哲刚开放出来的狭小巷道资料，让你一眼看出哪里是火灾逃生的死角。这色块就是比较应变能力比较差的地方，那绿色就是比较好的，我们可以进行就是更进一步的清楚的资讯，比如说我们点这个色块，那就有它的应变能力的评估的分数。虽然作品只是原型，如果加入更完整的功能，就能成为最佳防灾帮手。做到的成果，不管是稍微完整，或是只是一个 prototype， 都可以大家因为是 open source 的关系，可以有更多人觉得这个有意义，就更多加进来，把它变得更完整，或是甚至有用在其他的用途上面。把开放资料变成防灾金矿，开发者用群众智慧告诉我们，键盘救灾不是不可能。记者吴玉轩、柯双华台北采访报道。大家好，我是气象主播婷婷，带你来关心今天的气象。今天持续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加上水汽比较多，所以北部和东部地区有明显的降雨，而早晚的湿气也比较冷一些些，所以最低温只有14度，提醒您出门记得多加件衣服。以上就是今天的 CT News 气象单元，把时间还给棚内。您看过《穹顶之下》这部纪录片了吗？如果您看过的话，也欢迎上我们的粉丝团留下你对这则新闻的看法。感谢您的收看，我是主播吴云轩，我们下次再见。Jingle bell, jingle bell, jingle bell rock. Jingle bell, jingle bell, jingle bell rock.